《甄嬛传》中，甄嬛一回宫就遇到鹅卵石事件，这些鹅卵石不仅让甄嬛滑轿，还让甄嬛进一步摸清了宫中的局势。这期咱们就来唠唠这些鹅卵石到底是谁放的。第一点，在万能助手小允子的调查下，甄嬛很快得到了案件的关键线索，将犯罪嫌疑人锁定在瓜六和新贵人身上，因为瓜父曾坑了甄父一把，陷甄府于宁古塔之中，所以甄府与瓜尔佳府算是有着不共戴天之仇。更何况此次甄嬛以大姓的身份重新回宫，如果说瓜六害怕甄嬛复仇，先下手为强也说得过去。所以浣碧推测这件事只有两种可能：一是瓜六拿了新贵人的鹅卵石作案，二是瓜六伙同新贵人共同作案。于是当瓜六和新贵人一起来永寿宫请安时，甄嬛便摆好了一盘试探大棋。结果令甄嬛没想到的是，瓜六和新贵人这俩人竟然是来送线索的。不管是新贵人口中皇后送的断子绝孙链，还是瓜六口中你想换宿舍我去回了宿管，总之这俩人斗的嘴皮子给甄嬛传达了一个重要信息：新瓜不和。因此当瓜六被气走之后，甄嬛搬出了一盆矮子松试探新贵人。本宫听闻贵人喜欢矮子松，今日就特意叫人给备下了，连里面搁的鹅卵石都是精心挑过的。不得不说，甄嬛从甘露寺独博出来就是不一样。别看这只是简简单单的一盆矮子松，实际上这盆矮子松的鹅卵石被甄嬛画了重点。如果鹅卵石事件真的是瓜六和新贵人合谋，那么新贵人看到自己的作案工具就这样被甄嬛搬了出来，多多少少得犯怵。可新贵人非但不紧张，反而像得了宝贝一样夸着鹅卵石上的牛毛癣，丝毫没有一点做贼心虚的模样。难道真的和新贵人一点关系都没有吗？甄嬛仔仔细细观察着新贵人的微表情，毕竟在这宫里每一个人都是顶级演员，所以无论瓜六和新贵人是真的不和还是演戏，甄嬛对外都立着佛系人设，不参加不站队。姐姐好志气，只是这些年本宫吃斋念佛久了，有时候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呸！这话说给齐二哈听他都不信，可见甄嬛立的人设只不过是不信任新贵人，想着多搜集些证据再做判断罢了。第二点，在最佳人证佩儿的证词中，甄嬛逐步摸清了新瓜二人的爱恨情仇。白天会完新瓜二人之后，晚上甄嬛又迎来了最佳人证佩儿。因为之前佩儿是伺候甄嬛的宫女，甄嬛出宫后，佩儿就到了新贵人身边打工，所以甄嬛开门见山，直接向佩儿打听瓜六和新贵人这对舍友是不是一伙的。得到否定答案，并得知佩儿被瓜六折磨时，咱们听甄嬛是这么问的：可你到底是新贵人里人，他也不为你说句话吗？往细里推，其实甄嬛要问的是，新贵人是不是也跟瓜六一样怨恨本宫，所以他们俩人一起拿你出气。然而再一次得到否定答案后，甄嬛又问：这新贵人与齐嫔当真不睦已久了吗？为什么甄嬛还要再问一遍呢？因为甄嬛不仅要确定瓜六和新贵人不和，她还要确定瓜六和新贵人是不是在演戏。如果说瓜六收到甄嬛即将回宫的消息，才伙同新贵人合伙演这台戏，然后让新贵人一举打入甄嬛党的内部，那么后果可想而知。毕竟甄嬛离宫多年，宫中的情形她不知道，对于新贵人发送的入群申请，她必须谨慎。因此当甄嬛听了佩儿的证词之后，她已经判定是瓜六偷了新贵人的鹅卵石，所以在瓜六梦魇之抢新贵人恩宠之后，甄嬛就来了第一波报复，赏了瓜六一壶糙米薏仁汤。然而鹅卵石事件到此还没有结束。第三点，在与安陵容的正面交锋下，甄嬛发现原来鹅卵石事件的真凶不是瓜六，而是眼前这位安妹妹。当时安陵容在长街拦下了甄嬛，从一开始挑拨甄嬛与静妃之间的关系，忽然间话锋一转，聊到了鹅卵石事件，并且安陵容还点名凶手就是储秀宫的人。其实姐姐前几日在储秀宫差点滑落轿辇，妹妹也有所耳闻，幸好姐姐无恙。妹妹真是替姐姐捏一把汗呢。这又是什么套路？星星局中局。甄嬛明明已经从佩儿口中得到了证词，这会儿安陵容又玩举报队友这招，是要干嘛？甄嬛的小脑袋瓜子迅速运转着，开始战术性装傻。别人一孕傻3年，你还没生就傻了。安陵容着急地提醒甄嬛：“你清醒点，瓜六才是你的死对头。”姐姐真以为是新贵人做的吗？
姐姐仔细去想想，储秀宫中谁与姐姐积怨已久啊？瞧瞧，暴露了吧？啥叫真以为是新贵人？你咋知道甄嬛第一个怀疑的是新贵人呢？你就差直接说你是偷了新贵人的鹅卵石，这波自爆都快赶上阿芝了。但安陵容的操作到这儿还没完，为了让甄嬛信服自己，安陵容还特意靠近甄嬛，让她闻到香味，并说这是新贵人送她的香囊，目的让甄嬛误认为新瓜俩人是一伙的，从而激起甄嬛的怒火，把储秀宫一锅端了。又或者让甄嬛误以为新贵人送香囊事件和甄嬛遇到的鹅卵石事件异曲同工，从而让甄嬛料理了瓜六。如果说甄嬛没有靠佩尔摸清新瓜的关系，指不定还真替安陵容借刀杀瓜了。可钮祜禄甄嬛已经不是往日的甄嬛了，他早已通过自己的关系网摸清了宫中局势，因此安陵容的长街操作不仅没有让甄嬛替自己料理了瓜六，反而还让甄嬛意识到了原来鹅卵石事件的幕后凶手正是安陵容。